金门帆船案现在谈不下去，因为各有坚持，所以最后的十五次协商之后就完全整个破局。中方直接呛民进党后果自负。好，那么当然对于这个部分呢，海委会主委管碧林提出了四点声明。好，他特别讲到有关道歉的部分，安排了海巡署副署长许静之，对于没有录影室由记者对社会道歉，也指派海巡署长周美武到金门上乡致赠慰问金，对未来进一步的道歉都有提出版本沟通，但还没有达成共识。好，那对于这个家属呢，他很怕被误解成已经接受和解了，所以在昨天海巡署致赠的慰问金10万人民币，家属是拒收的。好，可是因为整个事态发展搞到后来哦，已经不是什么金门撞船，是两岸关系也撞船。好，尤其这是刚好最近是两会期间，我们看到了中国大陆国务院总理李强的工作报告引起了各方解读。好，因为呢，这也是中共两会报告当中首度不提和平统一。好，那当然也有一些分析认为说，这是怎么了？要准备应战了吗？没有和平，只剩统一，这代表什么意义？蔡委员，他把过去习惯上讲的和平发展、和平统一，中间的和平少了一个和平，两个和平便只有一个和平，和平发展，然后什么统一哈，这样子的。那这个东西基本上是很平稳的，在呼应金门事件之后，大陆上的对台的敌意高涨的一个很巧妙的方法而已。而且大陆上一向对于这种重大的文稿是字斟句酌，他透过字斟句酌来传达讯息。不过我觉得这样的做法是比较科学的啦，就是说和平统一的意思是透过和平的方式一定可以到达统一，这不科学也不客观。全世界统一有和平的也有不和平的，那有准和平的也有准不和平的，所以统一是结果，和平是个方法，那和平能不能达到统一呢？这个没有任何科学根据啊，没有科学根据。大部分的统一还是武力、全武力、半武力、准武力的方式达成统一。好，那所以两会的报告里面呢，引用这个东西，然后把这个删掉，我是觉得比较贴近事实啦。而且是给大陆一个名利，同时给台湾释放讯息，就大陆这一条大船呢，可能会稍微转向一下。那接下来就可能会有比较复杂的局面，但是会不会因为金门的一个撞船事件，就造成大陆对金门动武呢？我认为也不会啊。那第一个理由就是说，在国际上来讲的话，一个海域的执法也好，或者不当的撞船事件，要引起一种武力的冲突，没有看过。毕竟这是个很小很小的事情啊，所以大陆上现在要处理的不是这个事件本身啊，所以这个因为不会起武力冲突啊，我早就在一个礼拜前我就看出来是民进党也判断跟我很接近，就大陆不至于因这个问题来产生对金门的武力对抗，所以民进党就吃了定心丸，不道歉，不赔偿，不就责，所以这跟他们态度转为强硬有关系，有关，就是他的判断跟我判断几乎是一致，因为大陆上就是台办讲讲话，郭台办讲，其他大陆也没有人吭声。那表示这个东西是大陆上要把它限制在一个比较小的架构里面来处理。那大陆上哈，这个要抚平这个大陆的民意方法很多了哈。那我昨天回答记者，晚上回答记者，我判断他们会采取司法手段而不是军事的手段。那司法手段很多啦，比如说这个由大陆的刑事单位哈，这个司法单位立案哈，调查。然后这个不到岸的就是通缉，所以我们的海巡署人员会被通缉，大概会有这种情形。那这个不排除就是说他会进入这个金厦水域来执法，我说你司法我司法，司法对司法，但是不至于产生这个对抗。那司法检查，台湾自己讲呢，这个执法路线图里面的话，大陆是划到什么很外围哦，那你台湾的船只进入金门厦门的话，他登船检查，那你要就这个登船检查，你要跟他产生武力冲突吗？还是管碧林讲的，你跑给他追，不是很好笑，对不对？好，
那登船检查也是形式的，也不会真的什么产生冲突，所以大陆会用这种方式不断的来抚平不断高涨的民意。那当然有很多的重量级的学者就担心说啊，会不会直接攻打台湾岛？不会啊，为什么？理由有几个哈，第一个，大陆不是日本关东军啊，随便拿一个阿兵哥不见了就来大动干戈，不会的，因为他大陆现在战略框架叫做大国责任，换句话说，他做任何事情要在国际上能够交代的过去，或至少有一个基本的门槛。像菲律宾整天弄他，他就陪他玩了，每天陪他玩了，就像大人陪小孩玩的样子，所以也不会引起无效，他们叫做大国责任。在这种框架底下，他目前没有急着要对台湾进行动或者外岛，很多媒体或者智库学者讲说，哇，大陆可能会收外岛，他拿外岛干什么？他外岛拿下来很容易啊，可是不是给美国跟台湾有更多的准备时间吗？他不会这样干的啦，那也会国际舆论上有更多的充足的反弹的空间，他不会，他要打都直接打台湾岛啊，可是打台湾岛。他目前为止，你别看他什么海军啊、军舰啊、空军啊，就那个不管用的，打台湾岛那个不管用了。他的陆军有没有大规模演习？没有，到目前为止都没有。他的陆军有没有大规模登岛演习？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啊，那没有的话，你跟海空军能干嘛？啊，再来就是说，他对于美军的巨子的武力还在培养当中，他的三艘航空母舰，辽宁舰是训练舰，要转型成战斗舰还早。第二个，山东舰是战斗舰。但是一个航空母舰的武力必须要两代的训练时间，两代不是三十年哦，就是靖明讲他们军校一代大概四年，你们一代几年？四五年？四年？四年还实习一年嘛，对不对？没有，现在没有，就直接四年就任官，就四年，那两代至少八年嘛。所以委员的意思是说，要中国大陆对台动武的时候还未到，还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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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会不会都不太清楚哈。所以民进党的台独路线还可以混一段日子啊，基本上的结构上，因为他还在处理 对美国的问题啊，他不急着处理对台湾的问题啊，所以在这整，而且现在你是用 对台动武的话，你的军力都还没有准备好，然后这个会不符成本啊。而且我经常喜欢开玩笑的，大陆在美国还有3兆美元的外汇存底啊，三兆什么概念哦？大家也许哦，三兆这个数字错了，美国做一艘航空母舰是100亿美金。大陆大概不到100亿，大概60亿到70亿一艘航空母舰。好，我们就算100亿好了。三兆是什么概念？300艘航空母舰，哪有时候还没有开战，你300艘航空母舰就被击沉了？你在美国就可以冻结啊，跟你没收啊，你能怎么样呢？对，所以而且，前年这个，现在可以讲前年了，这个俄乌战争，我说人民银行赶快把美国的政府公债9000亿全卖掉，他卖到7000亿，又再买200-300亿，所以证明什么？证明说他想要跟美国维持一个稳定、不友好但是不冲突的一个国际架构，他目前的态度是这样。那台湾是在这个架构底下的一个小篇幅啊，他就是你只要不要太像话啊，如果台湾人自己或者民进党自己想不开的话，拿刀给大陆，那没办法，说这个赖清德公开宣布说我台湾要独立啊，不然你要怎么样，他就文戏这个就会给什么破坏掉的中美之间的默契。换句话说，现在中美有一个形成一个默契，走到今天为止很清楚了，就是台湾的国防受美国的约束。给你什么糖果你就吃什么糖果，好一点的营养品没有，但是不饿死的武器有啊，就是国防归美国管控，外交归中国大陆管控，你要参加什么国际组织，美国也不帮你忙啊，有本事你自己来，谁来管控？大陆管控。所以现在形成的台湾是什么？美国管台湾的国防，中国大陆管台湾的外交。那我们的国防外交就自己嗨而已啊，对不对？这样子啊，局面很清楚啊，所以在这种架构底下，反而不会有两岸发生军事冲突的机会，没有。好，可是在今夏冲突之后登场的这个中共两会的工作报告，因为当然会有引起高度解读，因为你看到这个文字叙述里面没有和平，只剩统一。那也有学者分析说，中国呢
可能暗示未来十年将要准备好因应战争了。那么另外是不是、啊、两岸权威十年以后是不是民进党执政还不太一定、是啊，还是有很多变数。好，那两岸权威赵春山老师，因为他才中跟夏立言去中国大陆访问回来，所以他在对岸所观察到的情势，他认为比佩洛西访台的时候更严峻。好，因为两岸的恶意螺旋持续上升，而且越拖越久，如果民进党政府不能务实处理，大陆要对台台动武，我一点也不惊讶。好，可是刚刚听了蔡委员的分析，他不这么认为。那亮哥怎么看？我认为大陆就是没收金厦海域了。那至于跨台海中线到台海中线以东，我认为不会发生。所以我们蔡委员的观点，我是同意的。好、哦，感谢感谢，多了一票，我是同意的。可是还是会有很多事件、啊。实际上把那个和平删除，意思就是说。我以后综合手段就包括军事手段，可是不一定等于要打台湾啊，你知道我的意思？比如说，我们可以沙盘推演，有具体一些事件往前走嘛。这个大陆很可能会在大陆的法院刑事立案，要调查这个案件。那接下来家属就会来要求你把遗体还我啊。那我们的司法总要结案吧？那遗体你没有解剖，怎么结案？那也许我们总检察官就说啊，反正你就结案了啊，那把那个还人家了，那还了之后那边也会有遗体的解剖啊，那可能会有其他的说法，那就两岸就僵住了，因为那边起诉的名称一定会叫恶意杀人、因为它叫恶意碰撞嘛，啊，那这四个海巡人员真的很倒霉了，他就被通缉。那接下来他就会在海域执法，啊，就是你的执法线我不认嘛，他要过来啊，那你可以一辈子都假装没看到嘛，所以你就不知道在这种压力下，你的海巡船是不是会做出回应啊？那我认为他们会不客气了。那这个叫不叫？这个叫不叫你所讲的那个军事手段啊？也是一种。这个是第二，对对，这个不算了，这个。这还是算海上的执法了，可是我认为他们会蛮强硬的，那当然也会，所以我昨天听陈雪生在质询，我就蛮无奈的，他就说，啊，你台湾在跟大陆那边搞管辖权主权的斗争，啊，我们变成夹心饼干呢，你可以想象未来那个金门的军民啊，一定是最大的受害者，对，他生活就是提心吊胆。他也不知道哪一条线为准，所以你出海可能随时都有变数，啊，这里面唯一有可能出现一个跟军事有关的，就是你的小金门运补它会不会拦船呢？他如果小金门的国防运补、军事运补哈，他如果给你拦截，那我们这边国防部会把它当作什么样的事件？可是基本上事件都是在金厦水域为主了。我不认为大陆会因为这样的事情就开始做中线以东的，做一些军事事件、因为我们蔡委员有一个观点是很对的，就是你那个要上升为一个军事冲突的事件，那你那个借口要够大、那个借口要够大。那这个冲突目前就是金厦海域，然后一个刑事案，双边的认知不一嘛，就是这样啊。这个事件还不足以到那个程度了，啊，所以唯一担心的就是赖清德踩美国的红线，那就会造成大陆就抓住那个借口就动手了。事实上，佩洛西来台，就是一种红线，所以他就创造就是一个新的现状。那基本海域也是啊，你给我这个机会，那我就没收了。那美国对于金厦海域没收，他也不好出手啊。美国很难出手了，因为你的船进不去啊，那个在很里面呢、而且那个基本上就是福建的内海，对，你基本也是属于福建省了、那因为站在中国的，因为他本来从毛泽东那个时代开始就把它做一个绞索，就把你台湾拉住嘛，因为你有金门马祖，所以中华民国才有台湾省跟福建省啊，才使你在一中上有一个模糊空间啊。不然民进党岂不是只剩下台湾跟澎湖？那这样不是更有利于台独吗？所以大陆也不会真的去占领金马，就是这样，
啊，可是两岸的利多政策会在这个氛围下基本没了啦，所以这个到底民进党是不是乐见啊，这个我就很难讲了啊，因为你大概陆生陆客啦，还有贸易制裁第二波，我认为那个都会发生啊。那赖清德也不要去寄望有什么大陆的善意了，那非常困难。那他外交也不会客气的，所以你就是面对一个每个事情都公事公办的大陆政府啊。所以两岸关系只会更糟，100%现在就开始糟了。嗯，那只是说赖清德会不会跨越，又让中国大陆找到一个更进一步的用武力的借口了？那所以我说，他的国安会秘书长一定要用一个对军情比较了解的人呢、啊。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维生素 C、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